别动！我给你当地方。说什么胡话！你好好在榻上躺着。你一个姑娘家，我不能让你睡地上。今晚我也不睡地上，咱俩继续。 以前你遇到这种事情，真能忍着，受了很多委屈。我受点委屈，不要紧的。那怎么行？我受了活着，谁也不能欺负你。你受委屈，那就是天大的妖精。 你要哭啊！挨打的是我，你我又说错话了。顾秋思，你对我的好，一桩一件，我都会记得。一桩一件，说的跟记仇似的。 你好，我是应该的。你嫁给我本身就受了很多委屈，要是再对你不好，那我还剩什么？你快别说话了，早点歇息吧。